没迟到吧？小杰来了，不晚不晚，没迟到。啊，哎，快找地儿坐。哎呀，吴姨，着急做什么呀？我这工作平时就是跑来跑去的，习惯了。大家好啊，我是庄杰。哎，宋欣然对吧？咱镇上第一个学阿拉伯语专业的，待会儿扫个微信啊。好。你现在干什么工作呢？嗨，我这工作了几年，总觉得力不从心，现在专心考博呢。太能学了，我这医院傻3年，大学时候单词都忘光了。我也是，我现在一看书就困。嗨，该是哪块料是哪块料，把孩子养好也是本事呀。来来来，咱们也扫个微信，来扫我。哎，庄姐，你在哪儿高就呢？我还是老样子，毕业之后就没换过，还在法国那家公司倒腾医疗产品呢。还是你们这些高级白领苦，哎，我们这做生意的劳心劳力，毕业没几年全是白头发。嗨，管他黑的白的呢，有头发总比我这秃了的强。真不扎实。干什么都不容易呀。说真的，各位以后啊有医疗方面的需求，尽管来问我。我虽然谈不上多专业，但耳濡目染的也学了不老少，都是一个镇上的，互相都帮衬。对，多个朋友多条路，大家建个群，日后多联系。就是的，在里面待久了吧，发现还是这些老同学、老朋友最亲。360行，行行有朋友，至少交流几句，不花冤枉钱嘛。来，老同学，加个微信。我这个行业你也想加？你这个行业为什么不能加？出来得及，手机落在殡仪馆。哎呀，不好意思啊，大家久等了。哎，镇长，人都到齐了。好，这是咱们镇上的这些特产，给大家尝尝啊。感谢镇长给大家带来了家乡的味道。谢谢镇长。哎，大家好，大家好，大家都坐，都坐，哎，都坐。好。其实呢，早就想约大家坐坐了。本来呢，想放在春节，没想到咱们劳动节人就齐了。那咱们就择日不如撞日。我知道在座很多人呢，生于南平，长于南平，但是恕我直言啊，你们却未必真正的了解故乡，也未必知道这里有多么急迫的需要你们。什么？我们大家都知道，南平挺富，有上市的药厂、大型的电器厂和驰名中外的瓷器厂，旅游业、养殖业也都是可圈可点。这吹牛的话我就不多说了，还是说点忧心的吧。咱们的药厂呢，计划在5年之内迁往市里，这直接造成上千人的失业。咱们的旅游业呢，也不像外界传的这么邪乎，也存在淡旺季落差比较大的问题。还有就是在建的这个工业区，这一排一排的厂房空在那儿啊。所以我呢，在这里真诚的向大家寻求帮助，以你们的眼界和知识，帮镇上想想出路。咱们镇缺的不是钱，是人才。你们这些有能力的年轻人啊，考出去很难再回来。我呢，不奢求你们能留下来，只是希望你们能够经常的回头看看家乡，献计献策，帮帮镇上，我就不胜感激了。啊，另外，我在这里要隆重的介绍一下陈麦东。他是第一个愿意从大城市回来，一边照顾奶奶，一边切实帮镇上干事的青年才俊，且从事的是伟大的殡仪工作。咱们镇里总有孤寡老人，去世很多天了才被发现，但是自从他回来之后，不仅让逝者有了尊严，更帮助了咱们的养老院和在册的孤寡老人。连省里都专门派人来学习。这就是我刚才说的，只要我们有了人才，所有的困难都会迎刃而解。哎，但是没能让这么稀缺的人才找到对象，
是我们镇上的实职啊。所以正好今天大家都来了，哎，单身的左右互相看一看，咱们能内部解决的就内部解决嘛，咱们肥水不流外人田嘛，是吧？谁单身谁心里清楚，别逼着我点你们的名啊！你们不着急，你们家长可真都急死了。当然，这也是镇上的头等大事。争起来没完了是吧？不信你们看看吴主任，那急得头上的川字纹都出来了。哎呀！好了，那我今天就说这么多。哎，我还有个会，你们别着急走。哎，你们可以多沟通啊，多交流啊，你们聊起来，好吧？那我就先走了。店长辛苦。好，大家再见啊，再见。都让他们聊了。好的，好，别着急走，马上回来啊，好好聊聊。嘚瑟，开车了吗？开了，单位的车，什么意思？运尸车。行，不打扰你了，回见吧你。自讨苦吃。我这接手枪不是新材料吗？这才大半年呀，哥，你是不是蒙我呢？不是，那肯定是磨损变形了呀，那不然我那撞一下我就走不了道了。什么叫我走路太潇洒了？你别跟我拼。我知道有垂直减震，还有旋转扭力的功能，否则我能被你讹那么多钱啊？行，回上海再给你算账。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Everything I do so instinctive and so passionate. Every word I move so descriptive like an adjective. I got a vendetta against people who patented being negative when you should be getting after it. I got facts over tracks, this and that. Spitting slow, spitting fast, I could roast, I could gas. Think I'm okay at last, but I don't know if that can erase all the past. And the pettiness, a reflection of the emptiness. Hilarious, you think you're worth my time, you're delirious. Mysterious, because you hide behind a fake exterior. Inferior, you know I'll always be a bit superior. Get off of me, this ain't no humble brag. I want you to hear words, you can say them back. I want you to feel free from the chains at last, and to believe in what you got, it was built to last, yeah. Now that I've been put through hell, I never got anyone's help. I had to do it all myself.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Gonna learn the consequence of being incompetent. Mental health is confidence, dreams and some honestness. I'm not here to save the day, that's for you to take away. I could play a million mind games, but instead I say something not illogical, something that is topical. Rub it on and watch it go, make yourself unstoppable. Dreams are irresponsible, but they're always possible. If you just believe, you could be so remarkable. Thoughts in my head, a collage and they spread. I'll be great one day, going off of my meds. No, I'm not giving up, no, I'm not giving in. I will make it to the top, taking off in the wind. I gotta make it, I'm saving every day to taste it. I'm patient, but my mind, it can hardly take it. I'm chasing a dream that I've had for several ages. A vacant, modern kingdom for the taking. Now that I've been put through hell, I never got anyone's help. I had to do it all. 听衣服就可以了，那不危险吗？看你的心命。你个大男人还怕搂腰，有赘肉啊？你现在话怎么这么多？我本来话就很多啊。你小时候可不这样。怎么样？自来熟。不好吗？你没发现我刚凭一己之力扭转了尴尬的开会气氛吗？求你还是安静点吧，至少没那么烦人。不会啊，我觉得大家都很喜欢我呀。陈麦东，你是不是有一点不自在？哎，陈麦东，你不会真的以为我对你还有旧情吧？说实话，我在高铁上看见你的时候，虽然没有立刻认出来是你，但是我的心里还是小鹿乱撞了一下。我心想，这个男的清新脱俗啊，长得像我的理想型。仔细一看，哎，陈麦东，我的旧情人儿。干嘛急刹呀？下车，把你拐杖给我。你这眼睛看到我现在还拄拐了？不是我说你两句，怎么还抢劫？你让我帮？哎，干嘛呢，老头？我报警了！哎，你说我这年纪，你老喂我吃甜的，是不是不安好心啊？我说你这个岁数，我不让你吃甜的，那才叫不安好心。真的是老了呀，走在街上啊，都是奶奶奶奶的叫。时间呢，就是一座桥，每个人都要从这一头走到那一头。我们俩的年纪呢，也差不多走到那一头了。就让我们翘着二郎腿，等着他们过来。说是这么说呀，可是时代不同了，咱在对岸等着的，本想看对面的热闹，然后传授点经验啥的。现在我总觉得自己好像没啥用啊，好多事儿吧都得孙子教呢。这年纪越大呀，困惑就越多，所以啊，老想着算一算。哎，说到这儿啊，咱们那个看图说话的卡呀，的确是胡扯。后来呀，我就云山雾罩的应唬他们，说这是上天注定。你能唬得住他们，也算是一种缘分。也不知道为什么，我就是喜欢小杰，觉得他像年轻时候的我。可是后来吧，他掏心窝子跟我说，他不想待在镇上，是要回上海。我又觉得不像我了，我这辈子啊都在镇上晃，到现在都觉得有山有水有房有屋，再有个贴心人就是好归宿。你说那大城市都是钢筋水泥，闹闹哄哄的，有什么好啊？你呀，不能拿自己的心境和现在的女孩子相比，他们这一代人精神都很独立的。他们想要的归宿就是身和心都有所依。哎，说到这儿，你带我读的那首诗，真是太应景了。我身本无乡，心安是归处。哎呀，对小杰而言呢，南平好山好水的，留住他的身应该不难，就看我们家东子有没有这个福气留下他的心喽。陈麦东，你真狠！
这包比我都贵。张杰，刚才看你踹人的时候，腿挺好啊。那是靠肾上腺素，懂吗？不过话说回来，我这定制的假肢也不是白给的。下午接受枪出了点问题，磨一针还是能继续穿的。所以，你是在故意逗我？你不会以为我故意？逗你？你说哪部分啊？我张瘸，还是那句“你是我的理想型和旧情人”啊？都有。都是真的，也可以都不是真的，看你怎么理解。你可以啊，现在出息成这样了。还行吧，人生苦短，好像也不必太认真。就比如今天和镇长开会的这帮年轻人，当时都热血澎湃，等出了镇政府的大门，风一吹，气儿一散，说过的承诺，谁还真记得？镇上现在的肉联厂，是王家二儿子从北京拉来的投资。新山上规划了梯田，杨沟村种了几十亩的山药。这些都是在外省工作的年轻人帮镇上干。庄姐，你10几岁来南平，没有感情能理解，但不代表所有人都跟你一样满嘴跑火车。陈派东，你还真觉得我觉悟比你低啊？你以为我这么多年金牌销售闹着玩啊？明儿我叫你看看，看看我庄杰能为家乡做多大的贡献。妈，拐杖。哥，这回你信我了吧？咱姐就是被 PUA 的。真有可能。泰新康养那边，你帮我盯着点儿，他们那批呼吸输出泵早该换了。回上海我就第一时间跟进。放心吧，风吹草动我都不会放过的啊。前天咱们公司新来的女孩还张罗着要跑这条线呢，被我给怼了，没规矩。新人想出头立业绩很正常，但他可拿不下那边的门生。是啊，这冷头冷脸的，一般销售都受不了。能啃下这块骨头的也就你了。说实话，我还真没受委屈。正因为我是残疾人，人家反而都对我礼让3分。能甘之如饴的把劣势转化为优势，绝对需要个强心脏。这怎么修炼的呀？记得你高中那会儿还怯生生的，上个厕所都得避着人。有高人点不？真的假的呀？谁呀？我怎么不知道？你还能什么都知道啊？倒也是啊。你那会儿就蔫儿有主意的，神秘莫测的啊。胡说！高中生傻乎乎的，神秘什么呀？那你倒是快说呀，到底谁？陈麦东，他是第一个跟我说拐杖也可以成为武器的人。你俩还聊过这些呢？什么时候的事儿啊？行了你，我都能脑补出你那八卦的样子。是你这语气有猫腻好吗？哎，你快说说，你俩当时是怎么勾搭到一块儿的？勾搭什么呀？统共也没说过几句话。你少来吧你！就你们俩恋爱没地儿，跟我们说3年的了好吗？里面还有别人吗？就我。给。还得给你送进来，干脆替你煮着得了。拿着。
就是残疾人，当然没你四肢发达。你也没跟我道歉，或者道谢也行啊。我是在教你，拐杖也可以是武器，在你这儿简直浪费了。整天摆出张可怜兮兮的脸给谁看呢？你才是呢，整天戾气那么重，又给谁看？你还要打女残疾人吗？只要你别天天把残疾挂嘴边，就没人当你是残疾人。你也没好到哪儿去，心虚才怕别人说闲话，不想听，关上耳朵就是了。总打人，打得过来吗？拐杖上有水吧？我自己能醒。谁想管你啊？陈满东，你欠我一个人情。行，你说怎么还就怎么还。陈麦东吧，他也没角色呢。我和他也两棵树。庄姐，你挺勇啊！看来当年大家都错看你了啊。青春期的拐杖可能封印了我一阵子，但被陈麦东解开后，就放飞自我了。哎，要是这么分析的话，你俩之后那些个亲密期，是不是都是你布的局啊？你上一边儿去！你只是话到你嘴里全变味儿。挂了。哎，哎，庄姐，先走啦，拜拜。你傻呀，不知道带伞？你才傻！我拿伞也不方便，到雷去。雨衣也买不起啊？不喜欢，太丑。上来。放不上去。支持。哎，你看，陈麦东和庄姐，真的。哎，他俩什么时候这么熟了？陈麦东，你又犯什么错了？
是老师让你背庄姐的呢。哎，要没有帮忙？你看看，哪有那么拽？就是。走走，哎，走。呀，这么晚了去哪儿啊？你也知道晚了，正要去找您呢。手机别的功能没学会，就学会了静音和关机。要找您只能干着急。哎呀，行了，别磨叨了，跟个老头似的。天黑路远的，你起码给我发条语音啊，或者告诉我几点回。说多少回了？我聊天的时候不喜欢被打搅，这条道我走了一辈子还能丢了？瞎操心。行，我错了。你错哪了？我哪儿都错了。敷衍。你就是错在自己没有夜生活，才总来干涉我。刚才看你要出门啊，我还挺高兴的。哟，出息了，约了小。哎，您停，打住，啊！这一天天的都神经了。你俩神经病吧？你才更像吧！有事禀告，无事退场。姐，其实吧，咱插个话啊，你这是什么呀？这是面膜吗？这是。哎呀，姐，你睡觉还戴着头盔，坐摩托车坐上瘾了？我虽然戴着面罩，但我也没瞎，能看见你俩的小动作，知道吗？姐，我俩是真担心你。何出此言？其实我们两个都知道你跟陈麦东的事儿。哪部分？都别绕了。陈麦东形象确实不错，干娘鸟。但是，像这种海王，当年失量行修，始乱终弃，现在又想故技重施，我们绝对不同意。陈麦东、海王，谁胡扯的？其实我也不信，我总觉得就是他电视剧看多了。哥，你真好意思。是你说咱姐当年是地道的丑小鸭，确实有被 PUA 的潜质。我们俩私底下谈的事儿，你当着姐的面说干嘛？你这跟报聊天记录有什么区别？是你这叛变的，猪队友。哎呀，我俩真的没什么。陈麦东人挺好的，也帮过我，但人家呀，根本就没看上过我，就是同学。凭什么看不上你啊？不是看不上，是没看上。何娘鸟，你这审题能力真有问题啊！那他凭什么看不上你？谁知道啊，我又没深究。那，姐，你喜欢他吗？说实话，我不太知道真正的喜欢该是什么样的。来试试。陈麦东，说话。说什么？装傻。今天去镇上开会，遇到庄杰了，但没什么机会聊天。后来他腿不舒服，我骑车送了他一段。然后呢？没然后了，我怼了他2句。你怼小杰？他说话不招人听啊，远不如小时候靠谱，而且还咋咋呼呼的，估计狗都嫌。我看你才是狗都嫌呢。陈麦东，你是不是身心有点毛病啊？小杰这样的你都能挑出错来？我跟他性格不合。我给你2条路。第一条，明天跟我去看中医，看看你是上边有病还是下边有病。奶奶，要是有病，我砸锅卖铁、电击水疗的给你治；要是没病，第2条路，你从现在